花莲县议会建设小组召开了崇德营农场周边海岸游戏设施的专案会议现刊，召集人郑乾隆建设小组成员还邀集了观光处、建设处、农发处等，针对业者已经申请休闲农场还有露营场地登记审核在案中，而因为农地没有依照农诱授罚之后，也要技术限期改善，并且协助取得合法经营。花莲县议会建设小组召集人郑乾隆建设小组成员邀请花莲县政府观光处、建设处、农业处，并且前往崇德营农场进行会勘，进一步来了解民众陈情建议该农场周边海域能否开放沙滩车使用。其实专案小组在112年12月29号的会刊议程就决议，县政府应该依相关规定辅导取得执照，不合法的部分也请县政府依法办理。然而在实地调查后发现，崇德营农场不仅是为人所诟病的沙滩车问题，还包括农场养殖动物是否危及游客健康以及相关防疫工作等不合法的行为。建设小组请县政府相关部门调查厘清，进行必要的缺失改正，以保障农场的合法性和农业行为的发展。另外建设处也请县政府能够向中央反映，能订定沙滩车相关法规，让沙滩车业者依法可循、依法经营。这不仅是有利于花莲的观光业，也有助于提升整个国家的旅游形象和竞争力。